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宁。我们现在西藏林芝，咱们在这边有一个雪山观景餐厅，然后最近呢餐厅在改民宿。咱们二楼的餐厅是保留的，二楼的整个餐厅大概有600个平方，木地板全部要换成这种瓷砖。然后今天呢咱们来买一下这个瓷砖。这边的建材各种价格肯定是比内地高的，但是具体它高多少不知道，咱们过来看一看。就是我特别不会讲价，我每一次买这些东西都会把价格买高，然后呢就是很冤种的那种。就是明天张哥要回内地，所以今天我要和张哥一起过来把这个价格谈好。大家是觉得哪一种颜色好一点？就是灰色的就是看着干净，但是呢它有点有一种这种冷色调，黄色好像是暖色调，舒服一点啊，眼睛舒服一点，然后就是视觉氛围要好一些。这个颜色看着也干净，花色啊。咱们现在算下来，就是所有铺的面积是688个平方。现在还是那个黄色是不行，不愿意赖脏。嗯，下雨天的话，弄点脏东西的，马上都看得出来，不赖脏。从外面看里面，玻璃看里面的话，看起来的颜色的话，看很舒服。灰色的好一点，耐脏一点。现在也流行那种灰色的，那种，但是我看了它那个效果图还是不错的。就是这个啊，对对对，人家铺出来的效果，它这个也是一个饭店嘛。嗯，就刚才咱们看到那一块，那一块的话，就现在这边没有600多个平方的现货，对对对，所以老板又给推荐了这个，说这个有现货。嗯，这个做出来而且效果是很好的。就是反正看着很干净，对对对，又干净又简单。张哥又去讲价去了。那个大哥，我那个最低价呀，我们的老乡少了50钱不得亏你。我也是老乡，我已经给你了。我的意思说，你给我少50钱，你其他不说了，这个真的5毛钱。这赚利润这么低吗？我算是我们做批发，挣就是挣几角钱。和你们讲，我少5就不得亏你。这讲价讲的，我少个5就钱。就是10块钱，你说我你想我那么远跑过来，我还少油。如果我说实话，我一张砖能挣你2块到3块一张，10块都是运费。这个运费是死的，你自己可以外头那个运价是死的，厂家是死的。就这样少5就少不了，少2角都少不下去。说实话，挣就挣你39钱，就明说。大家如果我挣的能挣钱的话，我都不需要加零絮絮了，我直接跟说。你也就是老乡卖个面子，你十道你给我少点。你不管说多少少少9钱嘛，两九，现在就相当于是10块钱3毛算了，讲了半天少了2毛钱，670个平方，1860，1861张，再算一下我这里多少个砖，我算一下啊，576个平方。等于现在是1930片，对对对，算下来是19870块钱，相当于是20000了啊。对对对，那就明天给我弄过去嘛。这边没弄好的话，我们准备好了车。你到时候给我打电话，我要说，说你提前，对，因为要安排车子，我给你问一下车子拿下去要多少钱。你说500块钱了，我跟你说好了。那段时间那些车子它要结冻，晓得他们涨价没得？冬天还要涨价。冬天因为要解冻嘛，他做的时间没那么长，他就要涨价。大峡谷锁松穿拉起进去要好多钱？386件。10吨啊？哎。瓷砖都用了10吨。对对对。哎呦我天！小伙伴们，现在这个定下来了，我怎么感觉我到了这里特别特别的憔悴？是怎么回事？是因为这个高反后遗症吗？就感觉整个人都不一样了。然后现在这个瓷砖定下来了之后，还需要，就是从这里到大峡谷啊，到咱们餐厅，从这个仓库到咱们餐厅得要2个多小时，然后到时候人家是就一个吊车拉过去，还可以把瓷砖直接吊过去，这个样子的话，路上的路费得1100，各种各样都是费用。好了，关注我，我是阿宁，勇闯天涯的日子，咱们彼此陪伴，拜拜。